说中国话呀，朋友遍天下。嗨，你好，欢迎光临。你会说中国话？说的不好，请多原谅。你是俄罗斯的？不，他是正宗的纽约客。纽约的？哈喽啊，老乡见老乡，两眼泪汪汪啊。我们怎么可能是老乡？我在纽约读书，咱们也算是半个老乡吧。那对半个老乡有热情服，来来，请点赞。我不是来吃饭的。到饭店不吃饭，那还能干什么呢？你不是来捣乱的吧？别误会，我绝对不是来捣乱的，我是好人。你真的不是来捣乱的？别说，你们把这儿打理的还不错，我就知道小勇肯定开不下去。谁呀？这么瞧不起我？小勇。哎呀，小杰。哎，我说这五年不见，你竟然都混成服务员了。不过没关系，好歹这也是个外企。哎，得了吧，我才是这餐馆的老板。那他？他叫苏珊，留学生，有时间就来餐馆打工。啊，嗨，我还以为你让人家给收购了呢。哎，我给你们介绍一下啊。嗨，我是小杰，这是我的好朋友小勇。其实你不用总嗨嗨的，我更习惯说你好。你好。哎，刚才你没来的时候，他们还以为我是到这捣乱的呢。直到老板认出你，我才算一块石头落了地。来，坐坐坐坐。慢点啊。坐坐坐坐。哎，你别说，这美国姑娘还真能干。苏珊可是我们这儿的明星服务员，她的微笑迷倒了一大片顾客。我在美国的餐馆里也打过工，我觉得我跟她一定特有共同语言。苏珊的工作时间，请勿打扰。那我明天来行吗？行，但是她不来。那她哪天来，我哪天来。